Hi, hello everybody. How are you? I'm C teacher. Today I will show you how to replace a capacitor in air conditioner. Hi，大家好，我是 C teacher。今天呢，我想为大家介绍一下如何更换这个空调的电容。这个地方呢有一个这个电路装配图，它这个大致的这个连接表示了一下。那我们看这个，这是外壳，那它呢是夏普的。
那我们这个空调呢，如果使用一段时间哈，应该是使用几年吧，几年之后啊，有可能这个压缩机不工作，或者呢这个风扇不工作。这时候这个故障的原因呢，大概就是说，这个可能说你这个电容呢需要更换一下。那你看这个呢是一个窗式空调，这个更换电容呢，首先得把它的这个外罩取下来，取掉之后呢，这个就是它的那个电容。这个电容取之前呢，你可以这个用照相机拍照一下，就是它的连线情况。照下来之后呢，存下来之后，就是说你在往回装的时候，就按照这个你拍照的这个情况往回安装就行了。那这个线路呢，这个线拆线已经拆下来了。那这个电容呢，就是它一般是固定在这个这个地方，用螺丝固定的。那你把它拧下来，它一般有一个铁片这样固定它。这样呢，把电容拿下来。电容拿下来呢，也可以判断一下这个电容是不是已经坏了。像这个电容呢，应该没有问题。它这个如果是坏的电容呢，一般它这个上面这个电它要有一些向上补的这样一些痕迹。像这个还是比较平整，应该是没什么问题。那我们把这个电容拆下来之后的第一件事呢，就是要先放电。为什么要先放电呢？因为这个电容它里边可能储存一些电量。那么当你的手如果同时碰触到两个极端的时候，有可能就遭到电击。这个电击虽然说不会说把人电死但是这个还是有可能造成伤害的。所以我们就要先放电。放电呢也很简单，就是你拿一个改锥就可以。改锥呢，你就可以把这两个极这样，就是这个 C 这个公用端跟这个压缩机的把它短路一下，然后呢这个公用端跟这个风扇的这个电容再短路一下，短路这两边就可以。这边应该没问题，这个可以为了安全你也可以碰一下。主要是这个 C 这个公共端要短路。好，这样短路以后呢，就是已经放电完毕了。放电完毕以后呢，就可以接着就看这个电容的一些情况。这个外观看过之后呢，你还可以用这个万用表实测一下，看看它到底是不是已经坏了，然后呢再决定是否更换。测试这个电容呢，一般是把这个万用表呢打到这个欧姆档，打到欧姆档最大的这一个测量范围就可以。它像这个电容呢，这个空调电容一般它是3个接线柱，这3个呢就是说它是2个电容，2个电容呢就是一个电容它是用于这个风扇的，它一会儿会给你写上这个 fan， 还有一个呢它是用于这个压缩机的。压缩机这个一般它会给你标这个 Herm， 另外它会有一个标识，就是这个电容的容量，像这个呢就是40加15 μF 的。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拿这个万用表的这个正负极呢，就是接一下这个电容的这个接线柱。
看一下这个万用表的这个数值的这个表现。看这个数值是有变化的，那这个有变化呢，这说明这个电容呢，它是基本上是好的。其实呢，这个万用表这个测试呢，只是一个大概的一个判断，就是说，如果说呢，你用这个正负电比接触到电极的时候，它的这个电阻值的数值是有变化的，这基本上就说明呢，这个电容是可以的，就是基本上是好的。如果说你用这个正负极接上去之后呢，当然你这个电表肯定要是有这个万用表肯定是功能是正常的功能，就是说你可以测量电阻，你要先试一下，就是说当你打开这个电极跟接触的时候，它这个电表有没有反应。如果这个万用表是没问题的，那么当你电极接触这个电容的时候，如果它的数值有变化，这个时候呢，说明这个电容呢，它是在充放电，进行这个充放电的这样过程。这时候呢，说明这个电容基本上可以判断它是好的。当然，更精确的这个电容的容量，你需要用这个电容表来测量。但是，一般电容表还是价格比较贵的，并且一般的万用表没有这个功能，所以呢，我们只用这个万用表它的电阻档来大致的判断一下。那么只要说你接上去之后，它不会说是电阻为0，对吧？如果电阻为0或者说呢电阻是无限大，就是说它是短接的或者是断开的，那这个时候呢，只要有一个电容是有这样的显示，那说明这个电容就已经坏掉了，就是说你需要更换，你确定需要更换。但是说如果说它这个有变化，它可以正常的这个充放电，这种情况下呢，一般可以说这个电容还是好的。更这个准确的判断呢，我们需要用到这个电容表。那这个就是说，如果说我们这个电容坏了怎么办呢？坏了呢，我们就需要根据这个电容的这个容量的大小，还有它的尺寸，你在这个网上呢，你购买或者到这个电器这个还有建筑商店，如果说这个电容能够正常的两个电容都可以正常的充放电，那这个时候呢，说明这个电容一般情况下是没问题的。那么你就要再查一下其他部分的这个故障，有没有其他部分这个查看一下这个空调机内部有没有其他部分有异常，那么找到其他的这个故障原因。如果说其他的确定没有这个什么确定没有故障的话，那你在这个找一找这个电容的原因，就是说你可以找一个相同的电容，相同容量的电容呢接上，你看看呢这个能不能正常运转。如果说能正常运转，那就说明是电容的问题。如果说还是不行的话呢，那你就还要找其他找出其他的故障，解决这个问题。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电容，它的标识是这个上边是它的型号，它是40加上15 μ 正负5%。
370伏 AC， 50和60赫兹。这个也就是它电压可以承受这个370伏的交流电。这个呢，我们在买替换电容的时候呢，就是取大不取小，也就是说，你比如说有430伏的 AC， 那也是可以的，370伏也是可以的，但是如果低于370伏，那就不可以。然后呢，它是 protected， 这个电容的 protected， 那我们要更换的时候呢，也要选这个 protected。还有就是它的是10000 AFC， 这个 AFC 呢，就是说是这个电容呢，它能承受的最大的那个可能最大的那个电流量是1万安。这个我们在替换选替换电容的时候呢，这个数值也应该达到1万安或者更高。那它有这个电容呢，它是相当于里边装了2个电容。fan fan 呢就是风扇用的电容。这个是呢 herm 呢就是那个压缩机用的电容。这个呢是 C 呢就是这个公共端，也就是这2个电容的公共端是这个 C。大家可以看它这个触角上边是不相同的哈。这个fan上面只有一个触角，也就是只接一根线，它是只接一根线。那么这个 herm 呢有两个触角，可以接2根线。这个 C 呢，这个公共端可以接4根线。就是说，其实你这2根线，你看到照片的时候有2根线接的，这有4根线接的。这2根的话，就是你只要接到这柱上就可以，具体的接到哪一个柱上都是无所谓的，因为它们是连通的。这个也一样，就是说它4个接线角的话，你随便接到哪一角都可以，只要因为它们中间是连通的嘛，只要是接到这个角上就可以。好，那我们就是介绍完这个，我们就把它接上去看看吧。好，那我们确认这个电容没有问题，或者是我们买到这个替换电容，我们就可以把它接上去。接的时候呢，就是按照您原来就是记录下来的原来的接线方法把它接上去。那我记得这个是风扇的这个接线，那把它插在这个风扇的上面。还有一个这个呢是压缩机的，我们把它插到压缩机的上面。这个插呢一定要把它插这个牢固。那这几个呢，这4个呢就是公共端的，接到公共端上面。一定要把它这个接实，确实把它接上去。确认这个接线没问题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接上去。
这个铁片呢，一定要把它卡上。好，我把它拧紧之后，确定它没问题就可以了。好，那我们今天呢，就是向大家介绍了这个如何更换这个电容。视频就到这里，谢谢您的观看。如果您认为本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请把它分享给您的亲朋好友。喜欢我的视频呢，请点击订阅和小铃铛。See you next time. Bye bye.